龟苓。欢迎。咱今仔来这个所在，看后壁就知啊。龟苓市场。台南龟苓，啊，龟苓有名是啥物？是啥物啊？叫红霞厝。红霞厝。红瓦的房子。啊，还有咧。啊，还有石刻。啊，还有一点哦，大家可能无了解。上出名。咱台湾哦，总铺师足济，但是上出名的总铺师拢总伫咱龟苓。干嘛出这么厉害总铺师啊？我刚刚有听到迄网友有讲，吼，伊讲吼，来遮做工课差不多4、5年，3、4、5公斤。我人家通啊食，迄卖炒老拢足无用。哎，我有拍过，讲什么台南做好食对不对？那加拉龟苓特别区，可能是沙漠。因为台南吼好食的物件太济，美食之都嘛。啊，但是有人咧抱怨讲啊，龟苓这个所在甲是啊吼，无遮济好食的物件。所以咱今仔吼这一集的节目哦，就是要打破这个谣言。那有可能哦，你知影啥物人讲龟苓无物件好食？对无？啥咧我别讲。系啊，啊你啥拢无爱讲话。因为我的台语无讲介好啊。你用台语。我有甲讲。我介绍。大家好，我是笑笑。笑笑嘛。笑。你即马伫倒一队咧做啦啦队？我伫咧台北。台湾秘鲁。你若讲袂出来，你讲英文嘛会使台湾 beer。台湾 beer。做啦啦队。我这个节目就是会使讲台语加英文。会使讲一点啊国语。不要紧。古水啦，等到袂晓讲台语嘛是好点知，因为咱教伊讲，教伊讲等于嘛咧教咱足侪电视机头前的少年啊。先学习。来，咱今仔是安尼吼，咱的网友吼，将咱龟苓的食的物件哦，嫌较无一块好。所以今仔一定要有一个人哦来平反一下。听到要生气啊啦！这个不得了，大家拢做介意，我嘛做好听的。来，热情掌声欢迎曹雅文。来。哎，上公主有名好吃的。你是龟苓人哦？唔是我讲的啦，迄网友讲的。伊啦。我这样大颗。啊，你有影是龟苓人了对啦？对，你只要大老。我住幼稚园，国校、国中、高中、大学拢是龟苓汤。哎呦，正在地。安尼你几档无转来啊？差不多，若是食的话，差不多20档都。你讲。啊，才久的代志。现在较早你爸物件阿嬷，即阵毋知够伫咧无？爱开玩笑。那跟你细汉应该有家来家细细的吧？常因为细汉拢有点在买菜啊，刚妈妈做家都带来。俺家暗时是变夜市。哦，安尼你今仔责任足大哦，因为我也无来遮食过。哦，你等下甲阮介绍团来。今仔你带路啦。因哦，我是无要紧，即三个骄纵成性。开去到我所以哦，可能你爱想一看哦，真正是哦，爱介绍有影好食迄种。这样我这样我要喝起来。拜托，我嘛台南人呢。对呢，伊台南人啊。我嘛你到来遮偌久啊？3档。啊，咱入去进前哦，因为乡政府就你来啦，你甲乡亲大家保护一下。曹雅文啊，来，安尼好啦，那咱出发啦哦。OK。啊，无用跳的较紧啦，用行出来呢。3、2、1，啊！哦，啊，中国来菜市啊。中国来菜市啊，传统市场也卖。然后菜市啊物件较上好食，对，没有。菜市啊，若无好食，无就辛苦。你家。啊，这边。好食物件哦。这大包讲，大包讲地方话个，我不会，当不会。物件看起来拢足好食诶。哎，你好。哎，到底是我是龟苓人还是？菜市啊都袂种的。在种啊。哎。你是咪讲这？胖啊，你有皮掉？你看偌济人生理活哈？应该没有诶。应该是有吧？咱刚讲老吧。啊，袂发现伊拢上无用啊。系啊，不过你快动我，是有捌听过诶。哎，你敢大喊老板，一定陶哥，你的陶哥。哎，这少年哦。你是老板的儿子还是你就是老板？
这下来呢？哦，小老板，小老板。他刚结婚啊？哦，结婚了，安尼。好啊，谢谢。哎，刚介绍一个啦，因为第拜来哦，来见下。你爱食的哦，咱大量地瓜呢。你讲招牌是啥？鸭翅。是啦。哇！对，你讲这个倒地啊，是啦。你讲鸭翅的无倒地啊？比你的面瓜大。这是面嘛最好食的。鸭会做，鸭米会。哦，这鸭会。对。我甲你讲，有鸡冠，你定要念鸡冠。对。鸡冠。你会加一下。你会加一下。啊，这单做偌久？哦，快50年哦。哎，来这个恁爸爸。哎，爸爸，哎，都无用的。哎，你们看抖音在写啦、色地啊，拢是它不因为是用天然的蔗糖。天然的，徛伫遮片就足香啊呢。系啊，伊这个蔗糖的香味啊。好啊，哎，咱找边仔一个所在食。好。安怎？伊这鸭血哦，含北部的口味无啥共。有南部的口味。是嫩的迄种还是 QQ 的？软中带 Q。外口小可脆，点就小可。啊，唔免加物件，安尼直接食就做面。都边我的生意较好。啊，小天后拢食这个鸡冠。嘿，我都喜欢吃鸡冠。哎，你哪敢食这啊？鸡冠是啥念知影？胶原蛋白呢？鸡啊，宾馆呢？那个姑姑呢？对。啊，迄食一咯。做好食，你要食一个无？你食一个。鸡冠啊，你干嘛包块鸡冠？哎，很好吃，就好食的，经典呢。老饕口味。哎，有影好食。哦，伊这烟熏味个愈明显。系啊。这个嘛好食。这是啥？臭他在陪老板推荐是是啦，大哥。哦。大可。加了吼，一个安尼配酒，赞。看电影配酒。食这。啊，咱来另外一档。好，继续来食。来介绍就是台南较有的早顿人拢食讲食牛肉汤嘛，大家拢安尼讲。嘿，啊，毋过有一个是，我伫台北安那外送就是叫无，啥物物件叫做珍贵。啊，珍贵人家啦。这边。霸王就是啊。嘿，啊，毋过伊是爱用生的，安尼，安尼恰。啊，咱一人一粒啊。当来。5粒。爱加两无？爱。哎呦，一定爱加健康。酒花爸爸毋捌看过这种物件，毋捌食过这种的，因为阮知影的粿拢是菜头粿、肉粿，肉粿，这有吧？啊，毋过这有蒸粿，恰，啊，蓝这鸡。你若是介意较重口味的，咱有人蒜头。安尼哦。蒜头还是人那个？哇，你两个就话变同一个的啊？台南的啊，这我嘛有食过啊。你嘛有食过？那我嘛就爱做菜市食。菜市较好食。哎，很特别的味道。我本来就是讲会亲像肉丸安尼，但是伊个毋是肉丸。哎呀。你比肉丸搁 Q 小块，对。这个口感足特别的。伊这来做早餐都适合的。这就是早顿啊。因为哦，好食啊好入口，啊搁有能啊营养有够。营养。对啊。啊有好食无？好食。谢谢。这是用啥物做的啊？这好食。再来米。再来米哦。加地瓜粉。啊。啊，你老板娘哦？啊，这档人开得久啊？50几档哦。哎，你讲捌算过，你一工啊卖过几粒？我无法度通算。我做袂离啊，无法度通算。我讲哦，咱摄影师嘛拢台北来，伊嘛要教媒体，那个小小很多是你的粉丝，那你喂他们吃一口好了。好。找一个你喜欢的。哎呀。对。哎，价钱，来讲看麦。是老师。哎呀，较价嘞，妈咪。好食无？好食，点头。
好食点头，啊，歹食摇头。来，好食无？好食无？看伊干的啊！好食无？摄影机点头做助皮的。好，我的儿子在好食，大啦。俺过来后一单。谢谢。多谢。谢谢哦，老板娘。来，亚文，咱后一单，你要推荐什么？因为大家拢讲台南牛肉汤，牛肉汤。毋过其实油肉汤嘛就好食。人拢讲油肉汤，你就偏偏要讲油肉汤，你是要他妈唱反调了对吧？私家羊肉。哦，这用边的，这棒的。亚文啊，等来故乡。系啊，等来故乡，足久我来啊。系啊。我以前拢在家。你拢在遮？我跟妈妈在家，快安尼咱在遮好不？你今仔换一个所在。因为你爱他唱反调嘛，你唱反调。叉米哇，叉米，你看给我吸管。吸管要创啊？你敢知笑笑？我知。要创啊？新加坡，新加坡，有凉的啊！要吸骨髓啦！哦，哎呀，这是重点呢。这是重点吗？这是精华。吸骨髓这种讲法啊，像讲做强的人，你唔知啊？我要输你的骨髓。我甲你骨髓，你个对，你对见了，我要给你，我都甲你拆下来吧。啊，你看狒狒演法，我要给你拆下来。拆下来吧。我输你的骨髓。来，那个傻白甜版本的，我要给你拆下来吧。Action！ 我袂记得啊，我要甲你拆食落吧，你来，我袂记得啦。来个一摆 ，Action！ 我要甲你拆食落吧。好温柔啊，半天。应该是食萝卜，炒萝卜餐。零零汤嘛吼。因为我唔惊食，唔敢食油啊，就是因为有那个味。你唔过这就香的呢。伊的羊肉片哦，去哦，伊的药膳哦，甲压过。所以你即马食到的是甘甜的味。对。笑笑即马伫咧示范拆食落白的所在。来，笑笑，咱即马一个台语考验哦。你即马漱骨髓对无？漱煞了，用台语来形容你漱到的感觉。哦好。来。安怎？就甜嘞。跟我同款就甜的呢。哦。啊，是话你。啊，这是我的这福，真正是加烧，来，下一次话你。拿住他大嘴的。来，感觉来啊！这种感觉，刚刚很软啊，这种冷性是麻姑婆山茶。你男朋友啊？你麻姑婆。啊，话你哎呀。吗？咱这会来啦，这会数，这会数。好，来这会数。为民啊，你你是要数耶啊？你哪会数啊？你别数几？啊，咱两个感情敢需要，我较加清楚。交杯骨髓。我数我的，你数你的哦。安尼。交杯娘。啊，你数我的。香蜜。好吃。我讲啊，最高境界就是安尼。安尼啦，无话通讲嘛。系啊。用表情来讲。你感觉安怎？我讲是种怀念的感觉。细汉食到大汉。故乡的味啦。啊，好食无？有影好食。啊，你来多好，我甲你问哦，咱这汤头对不？你敢会当透露一点点？就是他用那个真实的那个当归的药膳，当归去煮的汤，所以他把那个味道压下去，没有那个羊骚味。
对，这是啥物啊？我袂叮当嘞，我头看遮大片，唔知要安怎处理。这是羊控肉，羊腩。羊腩，然后它那个是本来会切。这个在我人家没得啊。哎呀。爱用加的话，它有小。哦。这是羊控肉汤。这是涮羊肉的羊肉。涮羊肉。羊肉片。涮羊肉这一般啊，食沙顿差不多看到是安尼。对，都配白饭。对。伊两只酱嘛，足好食的呢。家己做的。蒜油番茄嘛，足香的。食了会做辣妹。来，要食一块。这所在不神秘的。新币，安怎？你是要带阮来恁兜？我现在就住伫遐尔，后壁遐尔，钓故事。啊，我拢会直接行路来遮食面。安尼。是蛤蟆口。差不多逐工，几乎是逐工下昼就来遮食面。哦。系啊。啊，这个面好食。农家做汤面吼，拢有加肉色，加什么无无的，伊的汤是清的，完全无。安尼敢要食一？哎呦，真好食！而且面就 Q 的，伊面好食啊！去去看吧。美女。是啥物人？我唔相信。哎呦。招摇文。你好。用虾啦。菲菲啊。哎呀，菲菲，下早啦。爱炒食面好不好？我要头家牛。我用食呢。啊头家。啊头家你拢无变哈。你较早捌看过曹雅文？系啊。你较早讲你住咧遐？系啊，我住伫遐尔。从细汉看到大汉，因为我甲我爸爸妈妈拢会来遮食面。系啊，遮面最好食的。OK， 啊无来试看卖。来试看卖。因为你讲汤头啥物拢无掺吧，对无？我无掺，系对，我是。你嘛知伊曹雅文？你刚刚卖细汉的时阵？细汉时阵呢，遮大汉看无啥有。哦。这间店哦，迄媒体要来翕哦，伊讲尽量卖来。讲无爱啦，我就做袂住，你讲安尼。安尼我们低调一点。低调来，来讲面啊！来讲面啊！来看这个。因为后遮你较了解，安尼好，雅文替咱点菜。好。好诶，嗨安娜，这个无快，你拢无你食饭呢？我有啦，我有食饭啦，啊是更加吗？放对，啊看够。好。谢谢啦，谢谢。很久了，我拢就无用诶。你看啊，咱外口遮热，啊食面的去遮济，多已经是要够好吃。对，吃的不知道是汗还是汤。你看小朋友食甲大力包色的。小朋友，可以他讲台语吗？很破。啊，那个我一个粿啊，一个汤粿啊，一个汤面，一个大面，再一个有麻酱面吧？啊，那个麻酱面哈。加算是三角汤啊吗？三角汤。是不是讲三角汤的面搭上好食？有啊。因为三角汤啊，若唔是你家己的所在吼，租金一直上，所以你若生意无够好，无豆腐这个租金。所以一定要就好食。应该是伊家己厝吧？系啊，应该是家己的。啊，遮甲以前拢共款无变嘛？共款。以前最早细汉时，因某做大脑壳，因为阮庄下人吼，拢做大脑壳，我曹雅文来啊，曹雅文来。规行啊靠，看到你啊！曹雅文。来，我帮我跟着谁吗？哇，这厉害的啦！小澎湃了吧？啊，是广告头家了哈，交代有交代款。头家对你真有够好。青草就青草的。系啊。你讲知这是啥？我知，喙齿的。天梯啊，牙龈，喙齿的啊。鸡舌啦。鸡舌。花啦。花，袂晓讲。喙齿花。哦，我学到啊。还有这个，这是我喜欢的，这是。来，一个话嘛，这一下。
羹啊吧？等一下，等啊等啊，来答案是啥？叫软羹，软羹哦，咁是肠啊那咧是。你的喉咙啦。哦，咱更搁无食过呢，食看没你影。食看卖，食看卖，这是我，这大概拢是我一定会点的这个菜。我想要食这个无食过。你食看卖，食看卖，安个是做起这个鸡肉。这还叫菜羹。所以唔敢食。菜羹。菜羹。哎，真正出去看，你看比者。啊，真的。你食无？没食看卖，你是食？好食我才食。你捌食过？我捌食过这样。食看卖啦，食看卖。袂歹食啊，真好食啦。QQ 味啊。系啊。袂歹食。一林哥，这个好你。哦，这个出去看。有好就有好。多大花？爆花。嗯。来问加了辣椒，问看。番椒啊。系番椒啊。辣椒，这就是番椒啊。番椒啊。哎，好食呢，出去看 QQ。悄悄你上爱食啊？我上爱食这个菜肠。对，叫青肠。菜肠都无共款啊。青肠，生肠，对，生肠。嗯。龟仔汤，爱食大碗吗？台南的size啦，系啦，南部的size啦。这是我妈妈上爱食的龟仔汤。因为咱一般吼，咱的面哦，拢有加肉色啊，加肉的油汤。这无呢？拢无，拢清的。干那豆芽菜啊。对对对，安尼。我叫我妈妈食看卖啊。系啊系啊。啊，你尾因到行过来行路？伊差不多按遐用走可能差不多20秒吧。就伫遐，即摆应该无住遐啦。无，迄是细汉时阵，差不多10岁进前往住伫遐。迄就是汤面。规年的迄面拢遐尼大碗呢，嘿，拢遐尼满满菜，表面张力。老王讲对台南的 size 啊。哎，就遐尼看。还无变呢。OK，你共款。就是这个气味。你这面店哦，都开胃，啊汤哦，你讲了无唔对，啥物拢免掺，安尼就都啉的啊。是这样有多少？虽然你看人那种大米啊，就是对台南的印象就是遐杜小月用大米，用干脆的巴子这本就是清的哈。大米来啊！大米买表彰，表面张力啦。麻酱面就厉害就了，是是咸香迄种，很好喝，就是掺像北部有甜甜，也是酸酸的，咸香的，就简单的味。就简单。我最爱食种，这边讲啊，这叫较油的面吗？还较油的，较油，较细条。真好食。你们知影这钱花偌济啊？那这面足济呢。系啊，这钱我。这钱花偌济？因为恁的面哦更加济足济呢。你外口可能还袂80块。人家卖30块。真啊。哦，就这样诶，就这样。比拢老板。你莫搁甲传出来，伊即马哦，咱都是行李上好。拍摄。有人传小纸条进来。翻开看哦，有人传小纸条给我嘞，这没有 say 哦，小纸条哦。We ready, let's go! Let the rhythm grow. Side spin, let the speakers blow. Feel that bass from head to toe. Come to the William Show. 传小纸条进来。翻开看哦，有人传小纸条给我嘞，这没有 say 哦，小纸条哦。曹雅文大美女。曹雅文大美女，一切顺利，加油！要哭了。你头到传讯息，叫人摕来。你好吧，这红包好吧？无啦，注意啊！要多嘴哦，谢谢啦。感动哎！哎呦，好感动哦！人家哦，惊喜连连哦，你等下面哪食着无？哎，下骹哦，搁有纸条哦。来，够哦。谢谢，不客气啊！你看就一切顺利，赶紧把它放给配搭。哦，谢谢，感谢你关心爸爸，谢谢。我等下甲讲，我等下甲讲。好啦，传在讲咩啊？好啊，我今有来啊，你无开啊？多好无开。休息10几天。哦，刚好休息10几天。哦，好，安尼我连刚刚传来食饭。系啊。系啊，久无看到，感谢。谢谢。就刚醒了。系啊。真的。先比抽奖，超然后有影小可食的，对嘛？小价，系啊，有个网友拢讲吼，我袂咱讲，规年是美食沙漠。
今仔夜云带咱安尼食这几顿，每一盘拢好食的，对无？我妈妈把面做很深的。我妈做见家的面见做久啊，这个拢无贵。我先食着，歹势。真正别个所在食无这个气味，足简单，佮足好食。好食。咱哪食？等下吼来另外一个所在，夜云要带咱来去一个足厉害的。好啊。无要食物件吗？食饱，还未食饱哦。你已经食几啖？是讲食点心。差不多食点心嘛吧。后来，咱即摆来到亚文的故乡。对。这是你读过幼稚园？嘿，我幼稚园，育人幼稚园。这是我头一场比赛就直接比的。你一定就在比赛。因为他内底有在甲你办比赛啊。你袂感觉奇怪吗？无，因为这班哪会当听到查甫的声？这无爽快。他们无爽快。享受啊？什么啊？因为沿道的嘛，这台车爱规个沿道的，袂使有关了嘿。咱阴盛阳衰啦，阴盛阳衰，多一点阳气。加一点阳气。等下要陪咱做卫生游戏。来，咱等下幼稚园的话题啦。幼稚园，迄是我头一场比赛，因为迄时老师讲奖品有迄个卡达车。你为着要卡达车？我为着要卡达车，我讲老师我要报名，我要去比赛，安尼。然后唱什么歌？我唱龙千玉大姐第三杯酒。第三杯酒。你4岁吧？你会晓唱？第三杯酒，因为我细汉就是阿公咧教我唱歌，阿公有时拢会听垃圾哦，然后教我教唱歌，所以我时细汉拢。啊，迄摆敢有摕到脚踏车？当然嘛有。第名。哎，无咧第三名。第三名。你卡车我报第三名。安尼，咱今仔是安尼啦，咱走一个什么路线？讲到什么歌？大家唱。就唱这个歌。你会想讲，这一边唱也无配备啊，你看你边仔这两个。安妮贝尔乐团。你我被乱讲，安妮贝尔。用心介绍你家己啊。来。用台语吗？用台语啦。安迪，我弹这吉他。啊，是啊，恁边位当坐咧？恁边坐咧迄款乐筒啊？木香鼓。安尼哦，人一般介绍乐团哦，伊拢会 solo 一个对无？应该有这种仪式感。哦。有，谁要跳舞？这就危险的啦，这摔出去啦。看不安静吧？OK， 好来，介绍我们的鼓手。开点被啪啦啪啦。这当然我都好跳的。I see the chickens wanna do the swing. See the cows joining in. All the pigs with a wiggle and a hop. And the horses wanna giddy up. Yeehaw, let me hear you scream. 咱是咧同学会哦。嗨了啦，家己舞蹈队。你唱一个跟台南有关的歌无？台南无。敢有这种歌？我家己有写。你家己写？我家己有写一个歌是专门要写我台南。台南的。这当时的歌。我想一应该是我第6张啊、第7张的专辑内底，歌名就叫做《台南人》。台南人我捌听过歌听的。系哦。我都系笑闹开玩笑的歌声啦，这嘛好啊，唱来。讲用家调吗？现在老了吧？老了啦，老了会笑闹的部分啦。没办法。来，咱的欣赏曹雅文带来的《台南人》。1、2、3。南花的草青青，捧一杯老古早红茶面，看是细日大鼎走烧面，红菱豆花绵绵，玉这水啊甜甜，少年时甜蜜的记忆，拢写在温和面。来，互相发挥作用。
要比张文琪哦厉害。为什么是张文琪？啊，人你嘛，感觉伊歹听啊。我爱和你比较，我跟你比啦。你这样子偷鸡牛啦。哎呀，大家术业有专攻啦。伊就好啊，自己卖就好啊，卖去。啊，歌唱比赛幼稚园就得第3名嘛吼。对。啊，尾啊开始得第1名对无？尾啊，就是因为咱遮台南做侪迄个乡镇工作拢会办。台南啦，我是全台湾的吼，上爱办诶歌唱比赛。中秋节嘛要办比赛，端午节嘛要办比赛，啊，迄个店中心中红开店嘛要办比赛。啊，不拢有奖品安尼嘛？嘿啊，你摕过上两高的奖品是啥？上丰奖品。两高诶，哦。丰富是上两高。可能就是面筋吧。面筋。我开始比赛会紧张啦，所以心情是介好，就是我可以有一个安慰奖啊。条吗？条面筋。哎，无3条。袂歹啊。啊，你下课你敢有参加比赛？啊，你有得咧？台北市的迄街头艺人比赛。啊，哎呦，啊第几名？第1名。第1名！哇，厉害！安妮彩课。上高啦。奖状。拢是奖状啊。还有这阮兜要搞，要搞啊哦。我细汉就住伫这条路啦，我遮细汉就往遮住伫这条路。系啊。啊边啊，我拢伫这个行啊。这个行啊，这行啊拢是伫遐佚佗。佚佗啦。出名头应该差不多赶快。差不多拢会熟悉。但是哦，有当时间过时啊，出名大的嘛无同啊。系啊。那有这年都会出名吗？无呢，迄阵就怪，因为我育人幼儿园的同学。我小同学今麦跟我联络，跟我小迪家。啊，郭小迪家啦，这间叫做是龟南国小嘿。你大家搞比赛？以前我是迄个舞龙队。舞龙队。对，毋是迄过年迄种人。出头到尾，迄你嘛会晓。迄是全班上悬，较当抓领头。哦。抓领头。你讲啥？你开迄怪怪的笑话哦。领头。就敏感嘞。因为咱水龙头是讲水龙头，你袂来讲水龙头。讲那嘛？你赶快拖起啦！这个所在就是亚文较早读的小学。桂南国校。哎，真大间呢。我等下我完全根本无熟悉啊，因为以前有围墙，你敢知？基本拢无啊。拢无啊。飞起来啊！拆掉啊！看起来就自由的。看起来那迄种贵族学校迄种。看起来就新的呢。桂南37年，啊，伫遮做10几档的主任，啊，今年是保校的主任。安尼哦。啊，你敢有教过？教过。敢若无吼，无拄过。迄阵我拢教1、2年。哦，1、2年。嘿。教无着。啊，但是伊的大名你一定捌听过。捌啦，遮有名的人。我才无要相信，你凊彩唱一条伊的歌。歹势，迄真正歌后无法度，嘿啦。主任，咱学校敢有留意较早的相片？有啊，阮有校史室。啊，要去校史室进去。龟南校史。校史，杰出校友，我在笑。你是历史人物啊！我强烈建议，咱学校哦，咱即马礼拜日哦，啊，这个录唱家无，用一个铜像。好呀。好穷。哦，咱来校史馆。好，来我家来。好，来，这就是校史室。每一间学校哦，只要是校史师哦，兄弟，现在这都得为人嘞。有总编的，每一间拢同款。来，哇，好多奖杯哦。哇，棒球的，有国乐的，有林
民俗的，你像亚文较早就是民俗团队内底，嘿，我以前是人民歌跳舞的。对。对啦，终于讲对名字，郎铃郎铃啊！咱头早咧沙无讲是铃还是梁？郎铃，嘿，但是伊迄个头叫啥物头？铃头。哪个变年头？赶快！铃的头啊，袂当叫做龙头。叫龙头嘛，敢水龙头来一样啊讲。啊，水龙头。他们甲我讲水得头的。水头啊！水头头对啦，啊嘛是会当叫做水龙头啊。主要嘛是多水的啦。对。来，咱遮有迄种亚文国小时阵的毕业纪念册。你家己有留吗？来，咱开箱一下。你敢会记得你较早读几班6年10班。对，来6年10班，有才开始，才查甫的。加！阿文啊啦！阿文啊！我看你啊！阿文啊，你较早生安尼哦。后边啦。阿文啊，伫遮啦！来，阿文啊，你较早做烘面的哦。系啊，你看几个物件偌好食。伊的相片内底带即张上歹看。系啊。那有人做伊要你看这张遮高水呢？来，你这样就做完啦，就。来，阿文啊，做零头的时阵。当领头是。当零头，阿文。你当零头都有架势的呀。有啊。迄阵身材足好，才会当摕零头。这只零个才大尾啊。亚文除了人龄以外，伊较早佫是跳舞的主鼓。跳舞有啥物？来，跳鼓阵。跳鼓阵哦。排鼓这个。排鼓的阿文啦，伫遮啦。阿文真正是有够多才多艺的。但是爱迄个节奏上好的，才当跳舞。然后迄个爱。伊爱控制所有的节奏。哇，阿文那出头较济啊呢。你拢会晓呢？会晓呢。恁迄班除了你了，敢有其他的查囡仔吼，发展了袂歹。发展了袂歹。还是你有介意倒一个恁班草无？我们班草有啊。对一个，你介意？我时阵吼有一个小男朋友啦。小男朋友班队。阿红啊！伊较早阿文的男朋友叫阿红啦。当时嘛已经结婚生囝啊，系啊，对。阿红即摆去创啊？伊即摆我唔知咧。你唔知？我唔知。无联络啦。啊，佮结婚时伊有放菜我无啊。你有去吗？我嘛无去。够咧爱啦，够咧爱。哎，阿红啊，即摆你若看到咱节目吼，你含亚文吼，联络者啦，伊够咧爱你啦。你个心吼放袂落来，啊，你一世人啦，虽然讲你有家庭，但是无你惊济啦。同阿来感情的啦，嘿啦。亚文，感谢你拄仔有机会来。这是60周年的时阵，好好做的一本《蜕变归难》，因为60周年了，所有校园的改变，啊，过来所以。这本你要送伊哦。哇！赞啊！这是讲归南之光啦。我当然叫做怀念，我感谢这个节目，感谢。感谢主任哦，主任来家，往日回忆，安尼规个涌上心头来对无？嘿啊，怀念的司令台即嘛个伫咧哦。怀念的司令台。当初是恁伫遐人灵啦，跳歌舞啦，分迄子弟，你嘛会晓分子弟对，就是我迄阵诶。班导师，伊感觉我有天分。班导师叫什么名？李明传老师。哦，阿传啊，听讲退休一阵子了。伊退休10几档。哇，对啊，但是咱来司令台，咱讲一寡吼，较早咱伫关键国小的故事安尼。哦，系啊，好啊，来前往司令台来。好，这怀念的司令台，较早就生安尼啊。较早就生。啊，你有甲阿红来食过？啊，应该有啦。有啦，后壁啦，伫后壁去咯。你和阿红上亲密到什么程度？无啦，我是拢交换日记。哦。打刚下，打刚下交换日记。啊，敢捌手牵手过？是有啦。阮一直到。你毋是讲恁爸爸妈妈管你做盐的？啊，盐到出头菜。到高一嘞哦。分手的原因是啥？迄时已经读无共学校啊，因为阮高中搁共一个学校，嘿，啊尾啊高中就要共学校。啊，这司令台哦，回忆很多啦。
咱吼求学期间那种怀念的老师，怀念老师咱大家来开讲一下吼，怀念老师。我伫学校的时阵，迄阵无谈情爱乱来，我感觉足可怜的，大家拢有，我都家己无，我感觉我足空虚。阮老师就照顾我的，伊甲我讲，你有娶着介意的查某囡仔，伊就爱娶来做领导，我就爱娶小小的，我感觉足感动。哦，其实我嘛足困扰的，咱吼咱一个路仔远啊坐你遮，想要听你讲这。来，咱听较清困的，小小，你有怀念的老师无？有，我以前的老师，啊，伊知影我上爱表演，拢互我伫咧大家面前跳舞。哦，互你表演啊？这样的要跳啊？乱跳，freestyle 迄种。freestyle，我那时阵就介意那老师。哎，歹势伊个外省的啦。重点就是咱爱桂南国小爱听亚文的故事啊，你上怀念的老师。上怀老师应该就是阮的迄个班导师李明传老师，就是推广这个民俗运动的这个老师。迄阵我人龄啊，搁跳舞拢是因教我教的，啊，搁有指笛嘛是伊讲感觉讲哎，因为我会晓唱歌，人讲啊，你可能应该有天分咯，所以啊来吹指笛，啊是我的指笛是有去全国比赛，啊有独奏的，指笛队是独奏的。独奏的哦。嘿嘿，大家看到我是会惊咧，因为阮迄阵人龄的时阵，因为我爱练体力，所以阮逐工拢爱伫遮走20练。是个所在哦。走20练哦，哇，做兵我无遮忝。哎，安尼某种程度来讲嘛，算你乐坛哦，音乐方面的启蒙老师了，对吧？对，因为一开始阿公教你唱歌嘛，啊，家己的部分呢，启蒙者算李明传老师。因为我搁有跳过嘛，伊讲爱这早上好就是爱弹迄个歌啊。对啊，啊，无怪后尾啊，因为做歌手，也会晓创作，啊，节奏感更加好点。是。哎呀，阮制作单位吼一直要联络李明传老师啊，啊，你嘛年岁大啊，啊嘛退休啊久啊。系啊，是无倒来，但是伊是讲会当敲电话互伊啦。哎呦，虽然足久无见面啊，啊伊讲，哎，含你讲电话伊嘛真欢喜安尼。哎呀，真个哎呀，啊，你敢唔知手机我电话号码？我有知呢，我有知呢。因有提互我。安尼我考。啊，你考，开扩音哦，阿转。来，阿文啊，不。We ready, let's go! Let the rhythm grow. Slide, spin, let the speakers blow. Feel that bass from head to toe. Come to the William Show. 阮制作单位吼一直要联络李明传老师啊，啊你嘛年岁大啊，啊嘛退休啊久啊。是无倒来，但是伊是讲会当敲电话互伊啦。啊不，虽然足久无见面啊，啊伊讲，哎含你讲电话伊嘛真欢喜安尼。哎呀，啊你敢唔知手机我电话号码？我有知呢，电话号码因有提互我。安尼我考。好，你考，开扩音系啊。来，阿文啊，来，不。你家己的电话。什么？我伊的粉丝啊，从今天聊你我的电话，我冇你的电话啊啦。你们讲要电话用这么红线好无啊？好白痴呢。系啊，啊无我找无理由甲你电话啦。我电话你啦。删掉，拉黑啦。你来卡，叫我起来尿。好啦，讲真的啦。嘛是有一寡话想要甲老师讲吧。老师无倒来，老师有。有老婆哦。哇！伟大这水。对啊，老师哦，马上做有心的，给才德兼备的女子哇，身心安适品清雅，创作怡然赏千文，自强不息天行健，和地幸福保安康。雅文健康，长尾诗。哇！老师其实真是嘛是讲无啥变足水的。系啊，他讲老师哦，虽然退休，但逐礼拜拢会来学校对无？对，伊逐礼拜拢会来学校2转，啊教囡仔跳舞。老师今嘛几岁啊？70。今年70岁。欢迎李明传老师。台湾70岁的老师。来了。好久不见了。你那不是要变啦？我要变。哦，好感动。哇，我刚来。老师，快点就喜欢跑的。立刻带。
这是有往来，希望你往来。哦，谢谢。谢谢，啊，好，你这支笔怎好写？这边哦。哎，对。啊，对，上好你。光着往来，就要袂当往。啊，来，伊也未要创啊。哦，伊讲叫我举纸笔来讲，介伊笨的，你较真正晓笨。咁会记诶？唔知我唔知我是几枚。啊，无简单笨者啦，趣味的啦。应该是。那叫大机啊！举中音调，举中音调，安尼分对调。来久了嘛袂记一啦，啊老师吼，无甲提醒一下安尼。各样三瓜哦。新的原播。你要分这条。来，谱架来解。海仔，你这谱架。这样子穿谱架啊，老师。有看嘛吼？有。真好听啊！我第一摆有看到哦，我都唱会比古来好。真好呀，我这小小个，你看会记他那啊？这中音调我较袂记得。当阳光啊？比较记得。来，直接副歌甲分落。当无分啊，那在分起来了，迄个架势嘛就对。对。头头讲，每个老师哦，大礼拜拢会回来嘛，拢会指导咱同学哦。啊，因哦，大家咧哦，唔捌人过年，啊，伫遐讲一寡有诶无，对无？啊，无老师吼，咱简单教教，咱做伙来人领。啊，鼓是不是比恁同学简单？较轻。鼓吼啊，节奏感啊，伊小时节奏感强，安尼吼，啊，所以很大鼓。哦，好啊，啊，无咱录一鼓开始，好啊。啊，咱这边哦，就是听个节奏，基本是听节奏。咔咔是开始，咔咔，然后就1、2、3、4、2、3、4，过你遮，啊落啊哩，1、2、3、4，啊向头前，照你讲哦，伊跳过是安尼，1、2、3、4，点。1、2、3、4。好。1、2、3、4，1、2、3、4。啊，若袂记哦，你家己 freestyle。嘿，6个。来，准备哦 ，Ready， Action。往前。做够了，本来拢袂记起来对无？啊，你我提醒一下，规个拢记起来啊。对，咱若校庆吼，看是几十周年时哦，你邀请邀。80周年校庆啊，邀请你登来跳歌。对啊。跳歌嘛会使啊。啊，对。那个编母校哦，伊抽老高讲啊，霸凌班安尼当。我在这啊，我不能好好就是我的公爷啦。对啦。咱准备要人铃哦，这只铃就等个咧，这一困头要几个人？这10个，啊10个哦。咱人无够吼，好佳在咱桂南国小吼，只要是学生拢会晓舞这啦。系啊，咱凊彩叫几下过来，来，同学叫什么名？目镜，你先讲。我叫李义璇。哦，目镜还是恁囝？啊，恁若只拄好，恁会遗传。人铃啊，人铃人啊，爱看谁啦嘿？爱看谁？来，后壁这个叫什么名？张金玉。来，后一个。蔡宇哲。哦，啊，佮一个。张宇哲。哦，
香啊，香啊！来，咱哦，明川老师来教咱人灵哦，这支是要创啊，我来摕这变成二师兄。师傅啊，别惩罚我！这条是要创啊？灵珠，里面加灵珠一撮头的。啊，这我甲成就对啦。以前特别拢爱看我镜。阿伯咱听到。拢讲啊，你嘛看电视，无共款，看电视咧走，啊伊主持无共。哦，安尼哦，啊反正就甲成，啊卖有食着安尼。啊，伊就对去走，对去走啦。啊灵这只要哪处理？好，人这灵验还下来。再甲压起。上工的是领头。领头相当，相跳。啊，较早阿文啊，我做领头。领头。细汉你上悬啊，大汉你即满嘛是咱遮上悬的。啊，主任你负责弄够啦。我感觉来啊，来，好来，咱用简单一点，龙尾，穿龙尾，对，穿龙尾，叫春龙摆尾啦。啊，我对你行啦，对我行，好来，好来，牙管我来，跟我来，明星来给我对喽，明星当然给我对喽。明星啊，明星，好来，我来记我来，啊，领主来，啊，领主你感觉哈，当时安尼，你安尼鼓这个哎。我对你行，你算那你得哈，你行以后，加一年哦哈。好，行，跟着走，好来，翻龙，翻过去，翻过去，好，停，好，安尼好，龙尾，再入来哦哈，龙头，再入来哦，开始，走，加对。哦，安尼啦。这备用准哦哈，后来龙头来，按塔这位，对，拉直，好，不要动哦，哎，有先见这零准无？哎，变零准啦，追根宝，对，追根宝，零准嘿对，嘿，哦，变成那个对，来准备哦，5、6、7、8，嘿咻，嘿咻。这算讲较早的回忆啦。系啊。哇，阿文啊，一定做怀念的对无？做怀念的，系啊。哎，这若拍做电影吼，就讲你头下第一人的时阵吼，啊往日回忆吼，啊交叉呢，一幕安尼，对无？靠出来呢，这就是伊的童年嘛。系啊。有一句话讲，有啊，一世人哦，干那伊一个美好的童年哦，会治愈他一生，对无？最后啦阿文啊有嘛一寡话要甲明川老师讲啦。无啦，我足谢谢老师的，今仔日真正足欢喜看到你的，啊，希望呢，你会感觉教过我是足英雄的代志。足英雄，真正有影。安尼希望你会当身体健康，啊，大家拢身体平安安尼。谢谢，哇，归南国小之旅啊，今仔马上都成功诶，感谢，多谢，哦，拍手啊！来，咱摄影机准备好，啊，这足感动的一刻哈，谢，感动啊，感动诶，啊，海产，我甲笑嘛烂姐啦，就感动，我嘛足欢喜的啦，做伙。好，咱各位感谢咱明川老师，感谢咱朱琳，谢谢。你4个比赛，你伫台北比赛进前，应该真正就算地方名人啦，对无？因为啊大小比赛拢会参加。经验啦，累积经验，对我4个，其实我妈妈无啥介意我办，无啥介意我去比赛，感觉就是爱好读册就煞。啊，毋过我阿妈带你去的，毋是我阿姨，我阿姨就是感觉讲我唱歌最好听，伊就是带我去迄个比赛。爱功夫。这有一个所在，听讲对你来讲是有感情的。哦，这故事的啦。因为我以前我妈妈其实对我做严格，就是讲
囡仔人，查囡仔人读册爱好。对。嘿嘿，就是安尼。因为阮兜我一个查囡仔尔，我一个囝，所以我妈妈对我做严格，爱赏罚分明，就是讲。以前我若考试有前3名，我就会去一间文具店，伊就讲，啊你奖励就是你人去遐，啊你文具店是有买啥物件？就是在你给橡皮擦，无有一个金额，有一个金额，对啊，好打呢，我去遐买安尼。如果说若是我有前3名，伊就会带我去文具店啊。互你拣文具啊。我拣文具。细汉哦，这种小小的幸福我做欢喜。对。对。但是你若比赛摕奖金等于伊敢会分互你？还是拢伊保管？红包，红包，我爸爸妈妈啊。啊？对啊。这又好。伊无你抽2成。无啦，小时候有迄个零用钱啊，免去摕啊，遐有爸爸妈妈。系啊，因为我尾仔比赛嘛是拢摕，若有得着奖金拢是摕出来的啦。你啦，好好。哎呀，你买文具的，我甲你讲。啊，你即摆是嘛是拢爸爸妈妈保管？即摆是我家己保管啊，系啊，因为我有能力会当家己照顾。啊，在台南人算讲是描述咱台南人的好的话，啊有一条听讲是数量台南的。对，迄时因为我台南人，啊我去台北做工课。就较少转来啊！迄时有一天就是我做想厝的，讲啊写一条歌思念我的故乡下，因为我有时阵转来故乡吼，感觉讲这个厝敢若有较无共的，啊这个树仔敢若加一丛的，伊会感觉讲咱台南的所在一直在变，啊毋过这是故乡永远拢袂变。好，这条歌我得奖呢，头一次得金曲奖这条歌。来。我重复过。我互你领情者。好有啊。我你领错啦。思念的歌唱袂煞，你着认真紧来听，听孤单，无论西我心情点暖。思念的歌唱袂煞，你用真心来等我回归的时阵，有我才。哇，好听，最好听的啦！这嘛是家己创作，这人我多才多艺，厉害啦！像你这种年岁人哦，恁细汉拢算啥物？细汉哦，其实我细汉有时拢会甲，因为阮兜我一个囡仔，阮爸爸做疼我，啊，时我拢会，因为妈妈管较严，啊，毋过爸爸教我较算较白迄种，啊，阮就偷偷啊徛迄个困斗前，阮头啊徛阿多摆，啊，就去迄个钓虾。阮爸爸会带去钓虾啊！阮爸爸佫有去比赛迄个钓虾冠军。哦，爸爸钓卡卡车起来。喂，你来钓出来，那是伊的嘛？伊拢会一个钓竿徛2只呢，不厉害。厉害。系啊，一箭双雕迄种。啊，爸爸带你去钓虾啊？带我钓虾啊，时阵迄阵有当在恐讲啊，因为拢逃走出去。安尼啊？因为妈妈讲，你是还袂做功课，你就咱出去佚佗。啊，因为爸爸带我去，爸爸带我去，然后爸爸就被骂这样。我两个就是之前爸爸感情就好，我爸爸朋友。系啊。今仔日来吼，我是好奇的吼，你较早的发型是安尼嘛？嘿啊，哪会假特别留这种发型？无因为即届因为阮爸爸身体较歹啦，系啊，因为阮爸爸以前是足歹，伊足歹的人，伊是，伊迄阵留长头毛，啊伊拢会染迄个红色。是拢做啥歹？阮爸爸头毛从来毋捌黑色，就是红色的，啊拢家己染。啊，毋过伊即摆就是因为身体较歹，所以伊即摆头毛就无去啊。啊，妈妈我讲你头毛想讲，因为我嘛毋知要，我会当做安尼就是归依做伙安尼。啊，就是把自家剃光光安尼，转去啊，因为阮爸爸即摆无啥人讲话啊，啊，伊就看着我安尼。你嘛是真欢喜。就感动的啦。We ready, let's go! Let the rhythm grow. Let the speakers blow. Feel that bass from head to toe. Come to the William Show. 身体较歹，所以伊即摆头毛就无去啊。啊，妈妈我讲你头毛想讲，因为我嘛毋知要，我会当做安尼就是归依做伙安尼。啊，就是把自家剃光光安尼，转去啊，因为阮爸爸即摆无啥人讲话啊，啊，伊就看着我安尼。你嘛是真欢喜。就感动的啦。你讲还没讲，这个发型。我讲我甲你头毛是共款的哦，这样。啊，但是你爱做款，你爱比较早长头发就好。安尼吗？系啊。你这么快啊！我觉得这有
你会型啦。外形是不是？脸型都要好。你安尼嘛做适合去做兵的。阮建议有一寡朋友嘛，你安尼无做兵，互人掠着。然后就要剪掉啦，还去补做啦。这个袂得安尼。对啊，你去做啦，啊无人拢讲演出啦。拢无爱做安尼。无啦，就是希望会当，就是做到位一条当做的啦。系啊，妈，他们个老的有啊。对啊，陪伴大家。我你适合啦，因为这种发型啊，唔是讲每件拢会当。系啊。哟，你看我靠。对啊，系啊。哇！大家拢跟你 say hi hi。哎，挂车。爱看。绿灯的。爱看。哎，安尼开讲起来吼，亚文啊，爸爸妈妈的感情足好的呢。啊，这种的感情敢无捌互你一个灵感来写歌？哇，因为是我得奖了后，头一届得奖了，我讲，因为我较袂晓讲话，我毋是迄种做爱塞奶的囡仔，啊，所以我感觉讲，歹势讲啊无我用唱个啊是用写的，啊有写一首我是叫做感谢，感谢。一声轻轻的感谢，换阮做恁的靠山。无论春风吹，夜路有心，有我为恁插风歌。一声轻轻的感谢，换阮做恁的靠山，将恁的手交予我，用我生命来报答，做恁上骄傲的囡仔。哇！好啊，这里也够水。有够水的啦，这条歌。这条歌要翕拍足水的吼，咱摄影师去调，外口调都歹。厉害哦！你看这里耶，一条要油条。啊，这个水！你头安哪唱？你敢有看到伊？我看到我刚刚看，我刚刚调外笑场。危险啦！对啊。系啊。这条歌叫做感谢。这就是亚文吼拍的歌中。系对。系啊，咱你捌内底。新风高中。系啊。谢你哦。会。哎，曹雅文，等下过哟。你好。哎呀，高中就无啥病啦。看大金。我要进行的是相亲啊！来宾啊吼，来宾我海产吼已经有介绍啊对无？介绍过啊。你和台南的关系是？我甲台南无啥关系啦。阮头家台南人。恁头家？迄个系啊，嘿，看得贵啊，迄个。来，啊你替咱介绍你带来这两个朋友。大家好，我是李定勋，我的兴趣是唱歌、跳舞甲歌戏。我今仔日要带来的是台语的土味情话。台语好对啦。你要用台语拍七就对啦。对，拍七一个对象嘛，安尼我替你拣一个较有经验的啦。好。有经验没？真个较有经验啊。想你别看这老翁老过补头刀。老翁老够人比伊较老。好啦，少年的你啦，笑，你去推车到土味情话。来，好开始哦。准备哦 ，Action！ 你知影你甲孙悟空有啥物区别无？哇嘞，你是来顶来，你要行过来，别出来了，你要行过来，错啦。好来，Take two action！ 你知影你甲孙悟空有啥我物？叫你行过来，你是爱行过来。你是尴尬啦。你安尼是安尼撩妹，你就是安那。你敢知影孙悟空？好，爱知影吼。知。Action！ 你敢知影你甲孙悟空有啥物分别？唔知影。孙悟空有72变，但是我爱你会变。你真心感觉太好笑对啊？你是情话无啊？这个啊，我你爱讲，好啦，同款的台词，来。免啊！你知影什么刀子上轻好无？唔知。来困阮刀，来困阮刀。
查甫人，阮支持你家狗，头到阮拢有收证。你绕开呢？欠缺怎样啦？自信心哎，小少年呐，你这引导，但是吼自信不够，自信不够，无反省。对啊，哎，这个社会都奇怪，等到歹的人吼，你有自信。你看阿喜也没，你上歹，你全家拢歹。好啊好介绍啊一摆，好啊！大家好，我的名叫做傅凯，我古吉平啊。你这一摆是表演啥？我顶一摆是表演迄落伏地挺身。哦，哎，当无聊诶，现在太无聊你诶。怎啊可能去唔加调啊？今仔日嘛是咧伏地挺身吗？你还仰卧起坐？今日是吹口哨。吹口哨？我吹口哨，甲别人无共。哦，来，你较高笨的对啦。我较好笨，我讲看卖，来笨看卖。来笨，你嘛是爱找一个对象哦，你要有人和你互动才会笨啊。哎呀，安尼你甲我互动会使？好吧，笑笑来。啥物？你对笨啊？好 ，OK。手挂的，足奇怪，什么意思？啊，你敢有想要放尿？就想要放尿。什么意思？来，换你笨，来，换你笨。我就好笨的，我甲你讲。好变态诶！你甲我喷掉啊！真正较笨的是伫遮啦。真的这好笨阿喜啊！调看麦。啊，大家好，大家好 Yes。好一步来。老 B I， 来，你甲连起来，大家好，老 B I。哦，太厉害！会晓唱歌一定会晓吹口哨的。你试看卖咧，大家好，老 B I。好啦，你我爱笨，你嘛莫开嘴烂当我爱面。我今仔个有相亲有来现场。哎呀，对对，咱送的送的咱后壁吼，拢是咱的乡亲，咱的少年朋友伫后壁。对。来，咱来甲大家介绍一下。来，恁位倒位来的？嘉南有你在吗？来，精神队伍甲唱落。欧北环购，欧北，我是你老妹。欧北环购啦！好来，咱一队来。这都是。倒位来。我是刘怀的，好来，精神队伍来。刘怀的，刘怀的，教法官，你啊！啊，恁敢有人会当台语的土味情话？好，来，你呐，无就讲迄种好笑的土味情话哦。我无咧学这。啊，你甲告白落啊，安尼是就真诚的告白啊。告白。啊，你爱较真诚的看你的目睭，啊叫伊的名。伊叫啥名？笑。一个你，来准备，来开始。笑，我看伊只久啊。你看伊只久啊？好看。太有兴奋啦！好虾。你安尼袂当啊！你安尼是要哪来上我告白的？来，有个是你。笑，你知影我注意你足久啊吗？我唔知。我第一摆看到你的时候，我就感觉你是我的菜，我是你的肉。咱两个一定爱来拉做伙，拉好斗阵，煮一顿好食的。我爱你啦，嫁我啦，快走啦！哎，你妈妈哟，你妈妈。哎，妈妈啦，阿姨哦，啊，介绍一下，哥哥啦。我大爷，够几周啦？够几周？来，位倒位来。我是科技帮。科技帮啊！来介绍一下，科技帮是啥？扑克牌嘛，最近是拍德州扑克的迄种的。对啦。头脑拢爱做好的对无？哎，要 N 体对不对？智商都要高，有影是爱会晓 N 体哦，心理战会晓 N 体哦，看了再来，喜怒哀怒。人免怒啦，你个菜球，融化解多赶快人讲的啊，来便秘。我便秘来，那个来。牙齿痛，感冒，抓到男朋友偷吃。
袂歹，就好演的。哎呀，就是爱搞演，爱搞演。哎呀，阿姨嘛是有队伍啦，啊，有呀。来队伍准备哦。最是白，变是大，阮是台南一酒面一包。赞啊！哪边有快递的哦？哎呀，加油啊！等下加油吼，因为咱比赛若赢拢红包哦。哎，若好啊比赛我摕几啊包，一包嘛袂少钱。是啊。哎呀，但一款游戏是。规个人调调。是安怎啦？啊，咱派出3个人。啊，一摆嘿，啊，一个人徛伫中，头前排一个，后边排一个。我来示范者，来海产。好啦，我给你安排2个，你介意的来2个男生。对，来，让我看卖嘞。哦，来，啊，头前跟咱起来。靠近是不要拉你。来，不要拉你啦。各一摆。来看路，爱看路。刚才叫你用苦的。哎，唱嘛。没啦。啊，这问者，啊，那安尼咱做伙是要创啊？咱做伙，就头前排一个，后前排一个，对不对？咱咧 S 蛇形，啊，中间迄个摕针甲这气球啄破。哦，安尼哦，读这个家规啊，潜规则啦。潜规则。啊，读大了吼，看几秒。嘿，上紧的人对，啊，上紧的去做会得得到红包安尼。好啦，啊，当开玩笑啦，那有影你要揽吼，无可能讲找这人来得当的啦，一定找紧的互你揽啦。啊，心情会好的，心情爱好啦。好啦，安尼咱就准备啊吼。第一组是咱嘉耀的3个同学啊，嘉耀是什么系的？药学。哦，药学系。啊，2个同学啊，是恁女朋友。同学娘。无共班。哦，无共班。几年啊？时间无发现。啊，要毕业嘛对无？啊，袂够钱啊。够钱。哦，哦，药学现在读5年哦。啊，但咱加油哦！啊，这2个算娇小啦，所以你应该无问题，才对。无问题。有一个要挨头前。你已经约好啊？同学约好啊？啊，咱这比赛吼，就是正经的啦吼，你莫通乌白想的。生完快点感情就变就好了。哦，那包本嘛，好来，咱准备来就位来。就咱调调的位置，来先让起来来。让开。啊，听到哨音才开始计时哦。最厉害。哇，哎，好胜。哦。就爱买啊！赞呢！来 ，ready， 计时开始。就厉害呢！多厉害！哇，就厉害！加油！几秒？36秒。第一组就这强对不？其实这红包可能已经会使直接无赢啦。啊，过啦，过2组啦。哎，36秒足紧的呢。系啊。哎，你在学校是啥物所在？感情爱好，爱揽好调啦。因为感情若无好吼，会较生疏啦。尴尬啦。啊，2个家己的同学揽起来哦，速度足紧的。对不？啊，你咱别人就无一定啊啦。啊，无你咱夏雨欣甲阿喜看卖。你咱看阮阿姨嘞，来请看卖。什么阿姨？咱2个阿姨，你咱看卖嘞。哎，我们是女神哎。来，到起来呗。好，可以。夹烂了。啊，得压倒骆驼的最后一个。脚要夹着，不然他上不来。这样子。对，他靠上来。哇，同学你比较秀嘞啦。哦，你夹到看卖，夹到。人是老杯少，你少杯老。你才老啦。快来给。哎，人是老杯少，你少杯老嘞。你才老啦。快来给加油同学，咱个拍捧啊！快来，一组来，一组哦。
咱艺人哦，艺人咱老要送哦。来啊，来啊，来啊。我娘搞红包。嘛是共款有啊。哦，个海产400啊呢呢。对啊。关键所以哦，伊即马知影嘛。我知影阿算直接放的嘛。哦。为着这节目我拼一道啦。对啊，太好看啦。你来做咱的迄个人啊，我做咱迄个啦。啊，一定要紧查紧啊，较紧啊。较紧啊。家己紧啊。我家己紧哦。正经的紧哦。正经的，袂使爱赢啊。爱赢。红包的好无？对啊。这个坏。这个叫你讲话的，是安怎？原因。我先经笑笑啊啦。在讲正面迄个。因为阮感这情嘛是要赢，恁常经少年的呢。唔要紧，好啦，我先笑笑第一个，笑到看较轻啊。大家咧尊重董事长的想法。还个尊重哦。哎，你若无爱嘛是。你愿意吗？我无欢喜。啊，你我外省啊啦！我等规工就咧等这个外省啊。因为今仔来遮无提钱啊。对啦。啊，你就是伊的酬劳。你讲我困啦，好啦，记住好啦，我就讲，咱较公平啦，这个足轻的啦，无哎。啊，你拍迄个咧？啊，我讲亚文你敢有兴趣？哎呦喂！哎呦喂啊！拼一道啦，拼一道啦。我愿意呢，歹势。你人也无啥好。有啊，要讲算安尼。无安尼啦，因为伊伤大阵啊。伊伤大阵。我做一个吼，较娇小。较娇小。来，安妮啦。安妮老师，伊敢有较细阵？你可能拍袂过伊哦，你拍袂过伊哦。袂啦，袂啦，我试看卖，我试看卖咧，我试看卖。即摆先试，啊若无多只换啦。好啊，安妮来啊，安妮来啊。后边爱先。好，笑笑来，来笑笑。来。你要抱着他。会使无？会啦，会当啦，玩玩啦。好，来。我讲你来讲。这都是伫比赛内面哦，吼。哎，够好看。安妮，你先回来啦，安妮。好啦。好啦，换一个啦，换一个轻的啦。好好送啦。阿喜啊啦，好啦，阿喜。你有确定？阿喜啊啦。我呢？好啦，来，这位来。来啦。头前走是16秒哦。好，来，先当起来哈。哦，哎，较紧张的。好，来，准备来，计时开始。哦，有啦。哎，袂歹。来。蛇形啊！再进去。别落水啊！哦！哎，那我来。停来！再两场，来，进来，3、2、1，给你跳给你，好，来，小，给你。我动袂掉啦，我拉倒啦。放我哪个？你还是少你人了啦？你跳给你啦。你起来啦！你这保守，你还当海产，来忙快！我的脚法我爆破了。对，安尼跳。阿舅来啦！插队！哇！哎，你那老亏。爆了，用爆了。就这样子。来。其实最厉害啊！问题就困难呢。海产的。就困难啊。没问题啦。系啊。恁的成绩是76秒。你把口拢红的，你看一下。规身躯刮啦。有够喘的呢。把头啊，足顺利的啦，是到家的时候。头前2粒，如果你话胖安尼。哇，后边变草。超可看呢。哦，哎，很忝呢。OK。你就厉害。你几公斤？我68公斤啊。你72嘛？我82啦，你看靠站水走。72是烟泥土。无啦，不是啦。好啦，嘛袂歹啦。过关啦。咱头一组来准备来，这3个就是鸡翅膀的。啊，恁做伙拍鸡翅膀偌久啊？我拍2年。你拍2年？哎呦，我1年半。1年半。啊，1年。啊，拍的哦，敢无啥物撇步？无啥物撇步。无啥物撇步。气好就好。有气好，啊，就安尼有啥物好讲？你有参加过啥物比赛无？是嘛？拢阮公司的比赛。哦，恁公司的比赛。啦。哦 ，OK。哦，啊，头有看过啊，应该有信心啊。
你体力咁好，一摆当偌久？什么？我老讲拍起棒啊，一摆拍偌久啦？拍足久的偌久啊？啊，你哎呦，啊一礼拜拍几摆？大家拢拍，你体力袂歹哦，好啊，加油啊！好，准备哦，好来，就位来，好来，先揽起来。揽条条，对的，揽条条。这对伊来讲，应该是简单啦。简单呐，这很好啊。好来，准备哦，计时开始。高浪的，袂晓，袂晓插，袂晓插气球那安尼啦，你要用动的啦，用动的啦。来啦，你的江湖夫 S 型 S 型。快紧，咱这个场地都安全的啦。紧来！我跟你讲吼，咱这是 PU 做的材质啦，这相对吼安全的啦。安全呐，加油加油！哦，对啦，对啦，赞啊！可惜头拄仔若无去拖迄个时间吼，成绩嘛真好，54秒，哇，足紧的呢。其实无简单呢。对啊，头拄仔哪会卡两去？OK，好，谢谢。串的，好，来，咱去做花衣。你几公斤？100花。系啊，安尼一定无问题啊，对无？虽然讲因两个拢是查甫的啦，但是因为伊体力好。所以你是中的迄个？啊，你穿头够？系啊。拍球的嘛？哦，较犀利的。哎呀，我讲看帮哪？山东的啊。山东啊，我是山东的啊。反动带去啊。你啥的？冇讲。我一季系。一季系是啊，你什么系？狗音啊。又跑，华英岛又跑。这是韩国。你什么系？哦，你敢知我什么系？你什么系？我爱着你较惨死。不会啦，不会情话的示范哦。就突然嘞。你敢知我上爱什么？唔知啊。你是我的。土味情话。好，加油啦！第一组16秒。大家看好，恁会当突破这个成绩。好，加油！好，来，就位来。准备。好，来，那么调哈。厉害！来，准备哦。来，整16秒。视差。视差。看到球插袂落。加油！后边的同学。叫这个天跑袂歹哦，刚刚袂歹哦。有机会。17秒，控制。哇，差17秒，控制。不是刚第一组赶快吗？第一组16秒。哇，差1秒，我1秒呢。好，咱冠军的是咱第一组来，第一组就位。冠军。对啦，颁奖，容易哦。来，跟总出来，来，什么名？洪启伟。来，再一支。李怡婷。咱是几一间学校的？高郎有利大学。太厉害哦！安尼第一关尔，后壁阁有出地关卡哦，继续加油！好，咱进行咱的后一轮。来，不得了了，咱这关叫做是。规粒捏起来。哎呦！两个人一组，拍这羽毛球，一人徛这边，一个人发球，另外一个人用滴甲伊捏。那有可能拍5球，看你会使夹几球。你夹看，我也是安尼搭落。对啊，这家己用拢。有可能啊！无可能啦！你大连看都看袂到，你夹。你来看我。哎呀，这球哦，无好硬啊，你睇咧。哦，这就是哦，爱鼓励才有啦。夹钱，钱啦，夹袂到啦，互你。开始哦。好。这有淡薄难度呢。好啊，咱艺人哦，先开始好啊。好，夏雨欣，你要跟对一个队友。台南的当然要跟台南的啊。在地。啊，你要夹还是亚文要夹？我
我夹吧。你夹啊，好你夹啊，我来，我发球啊。一球来，不要紧啦，后免紧张。慢慢无时间的啦。第一球。加油！来，第二球。我差点了，打你啦！第三球。第三球。安尼敢有算？有机会。安尼无算。无算哦。来，第四球。啊，是输啦！你敢叫我按就对啦。来，最后一球。上楼比赛的曹耀文。啊！好，安尼无算，扣一。错一。困难的啦！哎，头壳是点点嘛，你有夹到呢？你头壳是在是。你有夹到呢？你可唔知你夹到啊，佮放开啊呢？安尼500块介的。安尼夹到叫伤大声，落着。对啊。无要紧啦，哦，莫艰苦啦，我看你袂爽袂爽。无啦，你的声音好听就好啊。对啦，啊，所以好心克鲁歌曲。好心克厉害，来，咱学生组来第一组来。有冇拍过羽毛球？还好。哦，还好，你嘛赶快，羽毛球还好。啊，头拄应该有看到啊吼。有看到。该夹落就对啦。哦，咱夹落就对啊。试一摆啦，规包互你夹啦。来。做大风的，做大风的。你到这观众拢笑诶，来啦，安尼啦。伤重了吧？用脚。用手嘞。好啦，我感觉球更和比赛还好夹嘞。好，来叫什么名？林承佑，来什么名？王信宇。加油啦，准备哦。好，来就位来，来准备哦，第一球来。哦啊！这厉害了。来第二球。结婚啦！来第三球。干嘛？来第四球。加油！来最后一球。两球，够厉害的啦！真厉害！你有啥物话要甲亚文讲？看球伫倒位，啊，就伊落来时阵就。伊咧家教啦。你个咩吧？好啦，即马吼。两球啦，两球。来，后一组来。科技帮的，科技帮的。科技帮的，叫什么名？嘉伦。嘉伦哦，阿伦呢就是你本人哦。对。啊你啊什么？玲玲。阿玲呢？阿玲嘉伦啊。啊，啥人负责任？我。你夹吧，来，递互你。你夹，啊你拍球就对啊。啊，来哦，试看卖。因即马哦，愈后壁愈掠着诀窍啊啦。知影，来夹吧呢。啥物拢我都夹，哎呀，你个拍卖。出去啊！卖加油哈！安尼两个看起来都适合袂像拢无爱斗阵，为什么原因？刚刚有咧爱麦哦。干无。我主管。啊，主管那嘛不是。你有男朋友？你有男朋友啊？哦，我进去吼就位。你讲落嘛，有啥物意思？来准备哦，来篮球来。第二粒。第三粒。第四粒。拢未入个篮落，最后一粒。Speakers blow. Feel that bass from head to toe.
Williams Show. 失败。来，你吃错啦！卖艰苦，卖艰苦其实啦。拢硬着啊啦，啊是咱硬着，佫会落落。无稳哦，够艰苦的对无？拢明明都夹着啊。差一点点嘛。系啊。哎，运气无好啊，好啊，人生就这样嘛。啊，运气无好，一生就失败嘛。嘿，算一个尔，注意啦。好啦，加油啦！啊，好，谢谢，来，给咱冠军是头带2球的，恭喜恁！哇！哇，厉害厉害！来，红包给恁，来。假是讲真是困难的啦，2球就得冠军啦，对吧？哎呀，加油！咱后壁还有游戏哦，大家搁拍拼。来抢红包啦！来，谢谢。来，咱后一关。来，厉害啦！来啦！来，咱这关叫做是啥物？这关叫做规个阿拢互你啦！你好困觉啊吼！困觉。再休真久安尼，这转来啊！关哦，去忝着啦。哎呀，啊，要哪算？我甲你说，咱人伫咧球内底，你甲别人弄出去，弄出去范围内底，你就赢。安尼，就这简单像安尼。因即摆一组嘛，一组，咱分2组好啊。啊，一组若赢哦，算讲种子啦。种子。啊，有一组若个赢哦，个种子。啊，2个种子了，可以 PK。哦，啊，选一个冠军来摕红包安尼。好啦，安尼，恁2个吼准备好啊吼。哦，这个出来了哦。来啊，加油啦！来啊，来哦，咱的范围就是安尼吼，有三角锥的所在，啥物人向拢出去三角锥的范围，哎，就失败哦。好，来准备哦 ，ready。啊，弄可以啦，弄可以啦，干弄啦！这里干弄，干弄，干弄，干弄出去，干弄出去，干弄出去，干转出去，起来！立正。干弄啊！干干弄位，干弄位啦！弄线，弄线。继续干弄，干弄啊！你看谁啊？看多啦！干弄位啦！紧张啊！拢袂动啊！系啊，拢袂紧张，无咧惊咧。再速逃吧。你是忝啊哟！快点跳，好。继续干弄，继续。弄个大大个。走出去啊啦！哎呀，好，咱种子队就是乌三，来，哦，都忝的，厉害啦！你拢袂顶袂当呢？哦，这2个量级无共啦。伊家弄袂叮当。哎呀，啊，你就感觉做委屈的，都忝的哦。啊，奇怪，啊，你来看到这大长个人卖出来啊。好啦，哦，你这马是哦，咱卫冕者啦。OK， 好，来下一组。哎，那还没比赛哦，感觉还惨了。你胖伊咪无去啊呢？伊来这较细只。哎呀，敢若要输啊呢？还惨你较振作的好不？好，笑你等我。我讲啦，持久战哦，对你是不利的啦。你要赢咧头前啦。我就不要头前啦。你家己当作小狗就对了啦。哎，关门。准备哦 ，ready。来，小狗拢来啊！上诉啦！你一定感觉讲你无准备好。我还未准备好。好，我无听到讲 action。我给你一摆机会。我讲恁2个哦，因为哦量级无相同，恁这组哦变成3战2胜安尼。可以赛。3战2胜。你要算偌久？加油，3战2胜。你错赛啊啦你！海产一摆要起小面啊！你害啊你！来，准备咯！干咯！哦，还有小干来哪里？就快！闭嘴！
上到摄影机，上到摄影机啦，就贵耶。我看我都要3站，他的脚怎么？哎，快啊！两到3缸吗？不管哪讲，你嘛才爱转来。我赶快，我在录影呢。你是弄卡是嘛？你就可怜呢。来，你来走出来呀！无啦，来看，你一定感觉你嘛无准备好。我未准备好啦，未准备好。我嘛袂叫啊啦，来啦。无啦，头拄3战2胜，啊无咱为着你哦，变5战3胜好无？你想我刚刚你个800啊嘞？我可怜。 2秒 KO，大家拢2秒。尊重你的意见嘛，你叫我一摆无？我跟你拼一道啦，来啦！啊，人反要愿意无？会啦。来讲，你死啊你，伊即马准备好啊哦。我无爱命啦。哎，伊无爱命。我无爱啊。无爱命的上厉害，你嘛无爱。来，你甲大家讲，你无爱命。你咧？我无爱命啦。阿妹来，给我机会，给我机会。你就要出来了。卖输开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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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点并出去。开战，你今嘛？你到底？算了啦。哎呀，哇！真正外面。我讲啦，干那这精神咯，就足感动的啦。有啦，有感动。哎呀，头拄啊伫球内底是毋是看到周生对无？我看阮阿公较紧来啦，别等我啦。周生你敢若会手啦？好佳哉，你无对你阿公去。我这看，哎呀，对啊。我今摆2个种子要来 PK 哎啊！对啊，来，两个种子先来就位一下。问一下哈，给他也休息一下。你今晚是什么比赛？马上要再战呢。查某袂使讲比赛。哦。对啊。可以串接。可以串接啦。你可能需要人加油啦。来，加油姐。超级喜欢什么浩浩？你个谁啊？超级喜欢何浩浩。后嘿。来 ，ready action。后嘿，超级喜欢何浩浩。哎呦！我回来啊！我算起来啊！我来算起来。我在户籍，你直接送上面。对啊，我算起来啊！对啊，好啦，因为哦这是殊死战啦，一摆若决定胜负哦，讲一来嘛伤紧，3战2胜好不好？哎呀，因为你搞翻的。我做5战3胜嘞，无安尼啦，因为这是代表团体甲学校的荣誉。你添加安尼对无？你若真正袂动的你嘛使叫恁另外一个机器棒的出来。你嘛共款，你若袂动的我共款华裔的叫一个来，安尼你要先开始嘛，还是要叫人？好啊。叫几碗。好，来。哎，这弹跳差不多哦。咱这嘛是为了团体的荣誉华裔大战 CTGA。Ready？ 出去就赢。来，你对我拍呢，安尼出来。你是不是吞袂落去？咱只拍 K 级棒的行弄到安尼，啥伊拢袂叮当诶，啊那个弄伊拢袂叮当诶。哎呀，最厉害嘞！伊个牵拖啊嘞。你平常是在练啦。来哦，今嘛华裔甲 K 级棒大战是1-0哦，3战2胜哦。哎呀，来，要继续还是要换人？头拄你迄个是爱出来啊？你袂吗？来，再来，你个1-2胜来咯。你要继续还是要换人？
华裔啊，哎，华裔，来，你要继续一换人。啊，你继续换。你继续哦，安尼你死啊！你唔知影伊是比特犬哦，是小米啊。好来哦，来，请着装准备来。来，华裔大战 K 7棒 ，One Two Ready。哎呦，哎呦，哎呦，小敏呢？小敏呢？好啦，咱乌白威廉哦，你来做魔王啦，有够恐怖的啦！恐怖的啦！系啊，你头脑空空哩，你敢唔咧算伊吼？伊决心要互你死，你敢知？系啊，我足惊你规今仔开始吼，你无度去拍K 7棒。好啦，其实两个拢都精彩的啦。来，咱冠军。冠军。啊，K 7棒嘛都精彩，K 7棒连整安尼才侪回合，对无？厉害！安尼啦，因为吼，这个比赛足精彩，咱加赛好不？加赛。因为吼，观众拢讲都想要看到查囡仔来佚佗。一定要看怎么样？系啊。观众梯队，你看拢你留言。哎，来看哦，想看女生，想看女生，想看女生，想要看阿喜甲夏雨欣，想要看阿喜甲夏雨欣。像讲哎，像。有啦，足多啦，特恒阿丸呐，对啊。好来，两位女士来，自己来。哇，这好看哦。来啊，表演赛哦，但是嘛足精彩，因为两个量级差不多啦。差不多，阿姨甲阿金啦。阿姨甲阿金，阿哥甲阿嫂。阿哥甲阿嫂啦。扫完大战。准备哦 ，ready。阿哥甲龙啦。哎，阿嫂哪里比？阿嫂。加龙落，阿喜啊，落位咯。阿喜啊，你冲啊！龙好你啦！哦，阿喜，真两个是亲亲啊！啊，快点，慢慢准备啊！等一下，我马上消耗战，你发生了？哎，龙位。啊！你这个跳舞那会体能才不 OK。啊！你这个主持也是你要算好我老少年的时阵哦，你都无球通啊保护咧，跟其他人会弄。哎，真忝呢。安尼，你要去手卫冕无？啊，我感觉。无需要吧？来啦。我讲哦，我找一个量级和你无共的，安尼公平嘛。量级无共啊，笑笑较瘦啊，对无？系啊，你即马较无力对无？啊，但是笑较轻啊，这样嘛公平啊。啊，你有公平吗？啊，你有公平啊！你很吵架，系啊。来，哦，恁两个食啥物？是人赢就是摕红包啊！哎呀，对啊。好，来，着装。好，来，厉害啊，准备哦。笑做个跳舞的，请安尼感觉我都跳舞。你安尼，佮有办法应援吗？会当啊，会使。来啊，你听我慢来啊。好喜欢阿吉姐。算了。太凄凉，来准备哦 ，ready， 甲弄落啦，好跳，甲恁大家弄落啦，你莫有这个歹大家欺负啦。哦，阿是最用的。哦，哎，笑 OK 哦，笑 OK 啊。哦啊！笑。给你倒并姐，倒并姐，干弄啦！加起来！干弄瑞啦！来！干弄瑞！丢了，出去就赢！来！你厉害！这个以小博大，但是吼，你头啊算一摆嘛忝嘛。无忝嘛，我是讲
哭啦，是叫困觉。啊，但是都趣味的啦。好胜来，好胜。咱恭喜笑笑。赞哦！赞啊！好，来哇，黄个声。赞啊！好胜好胜。嘉文要做精彩的。好胜。啊，今仔上爱感谢就是雅文。啊，多谢。哦，咱来遮侪好食的所在，啊，家己读的高中，啊，唱遮侪好听的歌互咱。谢谢。哎呀，啊，好，再次谢谢曹雅文。谢谢。感谢哦，咱的同学吼，今仔表演最精彩，谢谢。来，咱后一摆继续收看《欧北威廉》，再见。